为了提高观众们的健康意识，活力加油站邀请专家来到现场解剖咳嗽的严重性。是的，马上请出我们的专家呢，就是我们普照中医诊所的院长林子明医师呢，来跟我们讲一下这个咳嗽这个问题。我觉得咳嗽呢是一个大问题，为什么？因为好像每次我们咳嗽的时候呢，咳很久，很难断根。对，所以我们其实，在台湾呢，有一句话说。头水塞惊俩老，医生惊地扫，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医生怕治咳嗽，那土木工程师呢怕抓那个漏水。因为特别的难找到根源，或者特别的难断根吗？是这样吗？因为那个引起咳嗽的原因其实相当的多所以其实，在我们以前《素问咳论》里面有谈到。就是五脏六腑皆令人咳，不独肺也。好的因素超多的，对，真的。但是我知道说林医师，就是那个咳嗽还有分类的是吗？是。咳嗽通常我们都习惯讲咳嗽。对。那其实，在古代的话，他们是分得很清楚。那一般呢是有。咳出声音的那个叫做咳，这个咳而已不算嗽。对，这个叫做你太讲，你太讲。是。那如果是以痰为主的，那我们就叫做嗽。但是一般是有声音有痰都一起，所以就并称咳嗽。了解了。那咳嗽我们常也讲有热咳啊，什么很冷咳啊，是这样分对的吗？没有，我们怎么去分辨呢？就是那个咳嗽到底有多少种类？是，如果单以它的性质来分的话，一般我们就是习惯分寒咳、热咳，还有一个叫燥咳。燥咳啊，对，哇，这个我第一次听。是，寒咳、热咳比较常见。对。是，那每一种的那个特征不一样吗？病症？它的这个症状所展现出来的，我们观察到的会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寒咳，一般我们讲寒咳的时候呢，患者他通常呢会觉得怕冷，那喉咙会痒比较厉害，晚上很难睡觉，是晚上难睡觉，那个舌头会不会就是说，可能你在咳的时候，你说寒咳嘛，就可能会比较白一点这样子，还是怎么样的症状？会的吗？他的舌头呢比较白，上面那个苔呢就是也是白色的。舌头比较淡这样子，所以就是如果陈丽婷她有咳嗽的话，就说好，伸你的舌头出来，我看一下是不是白的。如果是就是那个她舌苔那边就是比较白的话，通常我们就可以诊断出她可能就是寒咳，对不对？对，还有再配合其他，比如说脉象啊，她跳得比较紧，那跳得比较慢。那他自己比较怕冷，这个一般的话呢，我们就是归纳为寒咳，还有痰的颜色，白色的，比较清晰的，是感觉好像寒咳比较容易好，常见的是热咳啦，是吗？没有，对我想问一下，林医师，如果你是有寒咳的话，它会不会引发其他的一些疾病的哈？其实咳嗽它只是一个症状，那如果你要延伸到疾病的话，很多的疾病都会引起咳嗽，比如说我们最常见的就是这一个，鼻子过敏、鼻敏感，它会引起这个鼻涕倒流，刺激到咽喉，对，它就引起咳嗽，或者有些人呢，他这个胃食道逆流，胃酸对，胃酸往上刺激到喉咙，它也会引起咳嗽。了解。所以那个热咳比较可怕，因为我知道热咳我是怎么诊断的呢？我觉得那个痰青色的、绿色的，就是吗？是很过瘾啊，黄色、绿色的。可是好像很久它才会。解决那个就是很久之后，你还会残留在你的身体里面呢。其实就是要辨证如果我们寒咳、热咳辨证的正确的话呢，基本上呢，对症下药，咳嗽可以很快的就缓解。所以它的舌苔的部分呢，是如果是热咳，当然就跟寒咳相对，它的舌头比较红。上面那个舌苔呢，黄色的，好像上火那样啊！而且我们知道那个还会喉咙痛，是这样吗？是，它的喉咙会痒会痛，但是以痛为主。那我觉得就很容易分辨，因为如果你冷的话就是寒咳，然后如果你热的话就是那个热咳，是，而且舌头颜色也很容易变。对，以后我就这样伸舌头出来。但是我是想说，有没有可能从寒咳会变成热咳的呢？没错那如果寒咳迁延不治的话呢，那它可能就会转化，在里面呢遇热，那就变成热咳，或者是其实寒咳它也会有发热的现象，但是它的发热现象呢是我们身体本身的
阳气被外来的寒邪呢绑住了、困住。所以它会有一点点发热，但是它的热象呢，不像热咳这么明显。了解，就是以前我们很多时候就是开始，你看到你痰可能白白的嘛，然后后来就变青色、黄色，对。所以还有刚才讲到那个燥咳，燥咳的话呢，这是困扰着很多的人。那它有几个特征比如说我们的喉咙会经常干干的啊，那嘴巴对想要清一下，它干咳的时候没有痰或者是痰比较少，那嘴唇啊鼻子都会觉得干干的，它的痰的颜色通常也是比较黄，甚至呢如果我们在痰里面看到血丝的时候，那就要注意，那好像林黛玉呢，是的，你说林黛玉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例子她就是这一个肺痨。但是我有一个疑问，就是说呢，我有一个朋友，他已经年纪很大了，大概70多岁了，但是他从小大概可能就是他咳嗽而已就是每次这样咳，然后可能他讲2句话就开始咳，而且他咳的时间是很长的，就可能你听到之后你会吓到，就觉得他是那种我们有讲说咳到那个肺都要出来啊，就是从嘴巴吐出来，所以这种咳又算是什么样的一个咳呢？是跟肺系统的疾病有关系吗？像佩佩谈到的这一个问题呢，第一个我们考虑到患者年纪大，有可能呢，就是说他的心气比较不够，心气不够的时候呢，我们肺跟心呢，它其实是一个小循环，那这个心气不足的时候，容易引起这一个心包膜积水，那这就会引起这一个心源性的一个咳嗽。所以那个因和果有时候会果变成因，因变成果，这样倒过来是这样吗？对，所以我们经常讲，痰呢，它是一个病理产物，就是说我们这一个呼吸系统已经出问题，所以产生了这一个痰的时候呢，但是这个痰呢，它又是致病因素，因为痰一直刺激，所以引起我们一直咳嗽。那医师，有时候我们会觉得我们其实没有什么其他的疾病，但是晚上就是凡是躺下去的时候就想咳，那又是什么因素呢？这个就关系到我们刚刚其实都有两个经常见的这一个症状，我们都有谈到。第一个就是鼻过敏，鼻过敏的时候一躺下去鼻涕倒流，就开始咳嗽。那第二个呢，就是胃食道逆流，躺下去的时候，这一个胃内容物也比较容易往上。那就是很严重啦。如果这样子讲的话，是，所以要我睡的话怎么睡呢？如果这样子不要给它逆流的话，我可能就叠高的枕头。对，可能45度的睡法还是怎么样？所以就是要针对鼻子过敏我们就是强化自己的免疫力减缓这个过敏的症状。那如果是胃食道逆流，我建议呢，就是说我们睡前2个小时尽量不要吃甜食，吃甜的东西比较容易诱发胃食道逆流。